漫天飞雪像被撕碎的棉絮，把整片天地裹成了苍茫的白。路人在陡峭的雪坡上发现了一个蜷缩的黑色身影，那是一只流浪的小黑狗。它在没过脚掌的积雪里，用尽全身最后一点力气，刨出了一个浅浅的土坑，又扒来几缕杂乱的干草，给自己搭了个勉强能遮风的窝。停下脚步的路人看着这一幕心疼不已，马上联系了救助小哥。接到消息的小哥没有丝毫犹豫，抓起外套便一头冲进了漫天风雪里。等救助小哥终于抵达现场，小家伙的四肢早已冻得僵硬，爪子上还缀着一串串沉甸甸的冰疙瘩，那是他刨坑取暖时粘在身上的雪水一点点冻结而成的。没人知道他就这样在零下的严寒里孤零零熬了多少个日夜。救助小哥不敢有半点怠慢，先小心翼翼拍掉他身上的积雪，怕融化的雪水弄湿毯子让他受更多寒，再用厚毯子把他严严实实裹起来，一路护在怀里赶回了救助小院。回到小院，救助小哥立刻打开取暖器，把小家伙轻轻放在柔软的垫子上，俯着身一点一点小心翼翼取下粘在他皮毛上的冰疙瘩。可即便暖融融的光把他团团包裹，他的身体还是止不住的发抖，抖得连呼吸都带着细碎的颤音。他被这刺骨的寒意浸透得太久了，久到那份寒冬的冰冷已经钻进了他的骨头缝里。整整4-5个小时，取暖器一直不曾关掉，他身上的寒气才慢慢散去。又过了几个小时，小家伙的状态才终于有了一丝好转。万幸的是，除了长时间受冻带来的虚弱，他的身体没有其他大碍。救助小哥给他准备了温热的食物，可他只敢小口小口地啄食，吃得极少，仿佛生怕这顿来之不易的饱饭吃完，下一秒就又要回到忍饥挨饿、风雪交加的日子里。寒冬天气太冷，没法洗澡，救助小哥便着手给他修剪打结的毛发。他的毛发结得太厉害，一绺绺硬邦邦糊在一起，完完全全挡住了眼睛。小哥拿起剪刀的时候，他似乎察觉到了什么，耳朵微微耷拉下来，小小的身体绷得紧紧的，眼里满是藏不住的恐惧。可他自始至终都没有反抗，只是带着几分怯生生的温顺，乖乖配合着动作。当挡住眼睛的毛发被修开，露出那双黑溜溜湿漉漉的眼睛时，救助小哥的心在那一刻软得一塌糊涂。小哥还给狗狗找来了一件红色的小衣服，虽说衣服尺码稍稍有些紧，穿在身上却能严严实实地裹住它刚修剪完毛发的小小身子，不仅能帮它挡住冬日里无孔不入的刺骨寒风，牢牢锁住来之不易的暖意，更能好好护住它的肌肤，照顾好它本就有皮肤病的脆弱皮肤。小哥还给这只小狗取了个名字，叫黑妹。黑妹在救助小院里住了1个月，比起刚被救来时的绝望无助，她的状态好了太多，身形渐渐圆润，曾经蒙着浑浊的眼睛也变得亮晶晶的，盛满了对世界的好奇。可那段在风雪里挣扎求生的流浪岁月，还是在他小小的心里留下了难以磨灭的印记。他的性格依旧小心翼翼，带着挥之不去的怯懦带他出门玩耍。他永远紧紧跟在小哥身后，一步都不敢走远，不敢像小院里其他毛孩子那样肆意奔跑，只会用那双黑溜溜的大眼睛怯生生打量着周遭的一切。面对陌生的环境，没闻过的气味，他会害怕的不敢迈步。他聪明的让人心疼，隔离期被安置在笼子里，他能自己从笼子上方的门翻出来，可只要一看到救助小哥，就会乖乖自己爬回笼子里。他也格外亲人粘人，只要救助小哥在身边，他就会安安静静待着。他太怕孤单，太怕被丢下了。现在的黑妹已经顺利度过了隔离期，开始慢慢和小院里的其他小伙伴接触，也在一点点卸下心里的防备。相信只要救助小哥一直用耐心和爱意陪着他，他总有一天会敢迎着风肆意奔跑，会真正明白他再也不用在风雪里颠沛流离。他有家了。善意从来都不是微不足道的，一点点温暖就能照亮一个濒临破碎的生命，一点点陪伴就能治愈一段满是伤痕的过往。愿每一个在风雨里挣扎的小生命都能遇到属于自己的那束光，愿人间的暖意能驱散他们世界里所有的寒凉。